据悉，9月1日是开学日，但国际学校日前已开学。杨幂与老公刘恺威各有各的工作要忙，近年来很少一起公开亮相，但两人对3岁女儿小糯米真的疼爱有加。今年3月更被拍得忙里偷闲，结伴出席女儿幼儿园的亲子运动会。据香港媒体报道，杨幂、刘恺威为了给女儿营造清静的读书环境，免受外界骚扰，原来他们已经秘密为小糯米转读了国际学校。9月1日早晨7点左右，戴着开普帽的刘恺威与母亲和女儿乘7人车离开西板山寓所，前往港岛区一间国际学校。刘恺威停车后，即到后座抱小糯米步入学校大堂，母亲跟随其后。身穿黄色运动衫的小糯米眼睛炯炯有神，乖巧的伏在爸爸的肩膀上，十分可爱。至10时30分左右，刘恺威抱着上完课的小糯米火速步出学校门口上车，并由司机接回返回住所。随后刘恺威接受了相关媒体的访问，问到女儿小糯米开学心情如何，他笑说学校有很多小朋友，又能随便玩，开心的不得了，小朋友开学实在是开心，他开学一个星期也很习惯，妈妈有要做的事情，不过他也经常送他上学。对于杨幂和刘恺威谁最照看小糯米的时间多这个话题，一直被网友们众说纷纭，热议不断。不过杨幂也曾在做客访谈节目时回应了该问题。关于照顾女儿小糯米的分工，杨幂表示与刘恺威婚前就很忙，婚后更是没有改变各自忙的这种状态和态度。